那今天的个案还有昨天的个案，他们家人有一些什么症状吗？因为如果都待在家里的话，目前知道是没有。OK，所以中府那个856的足迹就是不是上班就是在家嘛？对目前确定是这样，很单纯，很单纯嘛，哈，没有在外面。对。如果有的话，我们都会有特定的对象，我们就会去框列。所以目前他的足迹就是这样。对，很单纯。对。那今天的个案还有昨天的个案，他们家人有一些什么症状吗？因为如果都待在家里的话，目前知道是没有。我们会在做隔离跟我刚确定了，对，有5位家人，863按863有5位家人，对。他们没有异常症状，也目前没有。有裁剪吗？裁剪会去裁，因为早上才出来，所以是不是有裁剪我不确定。我们今天都在开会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。